苏俊，我摕一条好事讲，得教你洗尻川被；拍开月经莲花头，得教你装身躯底。你全身拢是老人现，有农药水含化合味，有威士比参酒精粉，有保特瓶加速加味，搁压你肮脏规大堆，害你中风煞流袂开。要牵一条好事讲，要尽开水倒水，要教你呛清气，要亲像囡仔时踮你身躯底跳水。